大家好，我是阿宁，我现在山西运城，在我的老家。这位大哥呢，他是在村里面收购一些药材之类的啊。然后来给大家看一下，看人家院子里面这些东西，咱们一样一样看一下。这个是野生的酸枣仁儿，像我们山西这一块哦，特别多的这种野生的这种酸枣核。哎，这个酸枣是用来干啥的？没钱。他特别不好意思。这就酸枣仁儿啊，主要是就是把这种小的酸枣，这种小的酸枣给它晒成这种酸枣仁儿，是吗？这拿机器加工，加工成这，加工成这。放到那个河北，河北有专门就是加工这个仁子的，就是把这个酸枣它运到河北以后，然后把这个外壳也粉碎掉，是吗？粉碎掉，然后取出来这里面这种酸枣仁。对，这现在药材市场就是批发，这批发一公斤1000块钱，一斤500块钱。这个这药店要卖的话，一公斤估计要卖好几千，卖几千块钱。嗯、哇。这一堆8000块钱，成本8000。就这一片，这个前几年便宜的时候，一公斤是200多，两三百块钱。现在一公斤1000块钱。嗯、一公斤1000块钱。哎，就这个就这东西一公斤。天哪，没想到我们这边就是漫山遍野的这种野生的酸枣仁，它这么贵。药材市场批发是这个价，你到药店卖，它可能就是2000或者是3000一公斤。哦，就这个东西。天哪，我刚刚才知道，你要是不说我一直都不知道。这个是的，现在全国有的地方价高，有的地方价低，价高的地方一斤10几块钱。嗯，10几块钱，一斤10几块钱收过来的，然后你经过它这种一层一层的这种，对，嗯，给它加工出来，然后可以价格可以卖到那个样子。这大概就是2斤到2斤半，2斤到2斤半能干成这样的，嗯，能干成这样的。那干这样的，这个大概就是2斤，拿机器洗的话，这个2斤能变成1斤这个，啊，变成1斤这个。大家看没，就是刚从那个山沟里面收，就是从我们村里面收的时候，它是这样子的，然后一直给它晾晒，晾成这个样子，然后晾成这个样子以后，然后用机器给它外壳给它剥离掉，然后成为这个样子，然后成了这个样子以后，然后再进一道机器，然后直到后面把这个酸枣仁把这个加工成这个样子，然后就可以加工药材了。这个是咱们这边的什么？生地就是地黄，六味地黄丸。哦，六味地黄丸的用的就这。哦，这些一斤就2块钱，大概就是地里面挖就是2块钱。这是野生的还是种植的？这是家种的酸枣野生，这是家种的。嗯，我都不知道咱们这边有这个。咱们这边就这个多，还有就是淡水多，这个和淡水多，淡水是、嗯、这一般就长这么大，这一亩地能产6000到8000斤，一亩地能卖1-2万，1万多块钱。那现在种这个也可以赚钱呢？对，去年种的基本上都发财了，一亩地纯利润一般都超过10000了。嗯，咱们这边这是最大一个种植户，种了250亩。肯定咱利润纯利润肯定是超过250万了，听得我都想种。大概就这个。你就是在咱们这边到处跑着收购药材的，这。对。小伙伴们，我以前有个理想，就是做每个地方的农产品，然后现在的误打误撞，也做起了各个地方的土特产，也算是异曲同工了。好了，关注我，我是阿宁，勇闯天涯的日子，咱们彼此陪伴，拜拜。